小孩子的嘴巴，吃的东西他们搞走啊，然后呢，给自己去用啊。界面新闻报道：农村学生营养餐被挪用偿还政府债务，涉及66个县，近20亿。在第14届人大常委会第10次会议上，审计署审计长侯凯在做国务院关于2023年度中央预算执行和其他财政收支审计工作报告时指出，2021年至2023年8月，66个县挪用了15.51亿元的学生营养餐补助资金，用于偿还地方债务和其他支出。围绕着社会普遍关注的教育、就业、乡村振兴等问题，本次审计报告还公布了一些民生资金管理和使用上存在的问题。在农村义务教育学生营养改善计划专项资金审计方面，国务院重点审计了13省159县2021年至2023年8月补助了资金231.37亿，占抽审县同期补助资金的91%，发现了3个主要问题。第一个主要问题是资金被挪用，直接用于解决地方政府的财务困境，有的被直接挪用，66县将19.51亿元用于偿还政府债务、基层三保、保基本民生、保工资、保运转支出，有的被变相挤占，41个县1533所学校等通过压低供餐标准、虚构采购业务等变相截留2.7亿，有的被串通套取，5县教育部门与中标供应商合谋，通过供应商分红、捐赠等方式套取4216万元，用来发放福利啊，就是自己吃喝玩乐去了。第二是部分供餐单位是违规经营，147家供应商和部分学校食堂等供餐单位违规经营，偷工减料，以次充好。第三，餐食采购招标和供餐监管不够规范严格，25县通过违规、直接指定、设置不合理条款等方式，确定52家供应商向2605所学校供餐，78户企业和个人通过违规借用资质、伪造资料、围标、串标等方式中标35县的101个营养餐项目，监管权力寻租，相关监管部门和77所学校工作人员在供餐监管等过程中是涉嫌徇私枉法，谋取个人利益。在就业补助资金和失业保险金审计方面，审计署重点审计了193个地区的就业补助350亿元，失业保险基金是613亿元，9省对19.9万人应发未发社会保险补贴等24省386单位通过虚构劳动关系骗取套取各种补贴1.3亿。在农村振兴方面，审计署围绕巩固拓展脱贫攻坚成果底线任务和增加农民收入中心任务，重点审计了11省73个乡村振兴重点帮扶县，抽审帮扶项目4232个，资金479.21亿，发现16县未按要求将2.36万名群众纳入排查范围，649人汪虚报完成帮扶，但实际未采取任何的措施。在引入社会资本下乡方面，相关社会资本方面拖欠11.11万户的土地流转费用2.13亿，将农民所投资资金1843万元是卷款跑路，
收购农产品是恶意压低价格560.64万，帮扶农村变成了压榨农村呐。就好像评论的第一条说毫不足奇，评论我什么都不觉得惊讶，赚啊赚，赚啊赚，其实就是摊开账本嘛，谁的钱谁画事，就这么简单嘛。啊，就到先搞清楚钱是谁的啊，然后呢我们大家说谁的钱谁说了算，能不能行，把这个搞清楚，这个问题可能也就清楚了。